一个人一大酒，一个帐篷喝一宿。今日消费72.6块。来俩鸡腿，小点的行。鸡腿多少钱一斤？10块。10块，16块4。收款16.4元。这牛肚给我来20来块钱的。19块8。19.8元。给我来一块皮冻。7块钱。7块哈。7元。2块4。微信收款2.4元。房子画上一扇大窗，再画上一张床，画一个姑娘陪着我，再画个花边的被窝，画上灶炉与柴火，我们一起生来一起活。画一群鸟儿围着我，再画上绿林和青柏，画上宁静与祥和，雨点儿的到天上飘落，画上有你能用手触到的彩虹，画中有我决定不灭的星空，画上弯曲无际平坦的小路，尽头的人家梦一如，画上母亲安详的姿势，还有橡皮能擦去的争执，画上四季都不愁的粮食，悠闲的人从没心事。没啥了，兄弟们，菜好了，准备开喝。酒是上回剩的啊，没喝了。我操，喝酒缸哪去了？开喝走曲啊！人生哪能不能放过我这一次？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来吧，提一杯啊！老规矩，第一杯敬兄弟姐妹，让我们共饮这一杯有温度的江河。今天的菜啊，瞅着挺硬，看着状态是要多，多就多吧，随缘吧，开心就好。大点口，兄弟们啊！这个皮冻啊，买的一般，里面有胶，肯定是没有自己家熬的好吃。这也不重要啊，也吃不了几口，只要下酒就行吧。来吧，先给兄弟们吐了一口啊。这个牛肚啊，算是干煸吧，放了点辣椒条，吃起来是嘎嘎香。来吧，兄弟们先吃啊，兄弟们吃完我再吃。这个鸡腿可是老盖了，先酱了一下啊，卤了一下，
然后放的红油、麻油和辣椒油啊，又拌了一下。来，兄弟们蘸点红油，第一块你们先吃。我提一杯敬一杯啊，兄弟们，谢谢你们一直的默默支持与陪伴吧。你们一直都在啊，帮助我熬过了最难过的阶段吧。一切都过去了，也是时候找回曾经开心的自己了。看到一句话啊，很喜欢，无所其所不为，无欲其所不欲。其实啊，就是不要去做那些自己不该做的事情，也不要去贪心那些不该属于自己的东西，更不要去羡慕别人的生活吧。其实每个人啊，都有自己独特的地方，你不也是别人眼中的风景吗？80后的我们已经不再年轻，不再潇洒，不再坦荡，我们已经开始步入中年了。父母的衰老，婚姻的动荡，孩子的叛逆，生活的压力，工作的无奈啊，让我们疲惫了。未来等待我们的只有是烦恼和意外，除了负重前行，我们真的是别无选择。光阴是永不回，往事只能回味。忆童年时竹马青梅，两小无猜日夜相随，春风又吹红了花蕊，你已经也添了心碎，你就要变心，让时光难倒回，我只有在梦里相依偎。再干一杯啊，兄弟们！难得开心，有兄弟们一直都陪着。今天谁都别走啊，不醉不归。当前热量100%达 MP3 模式 FM 收音模式。时光匆匆地走啊走，可曾为谁而停留？多少光阴似水东流，却带不走爱与愁。岁月无声地透啊透，偷偷染白了少年头，跌跌撞撞半生已过，多少遗憾心中留。人生这一杯酒啊，只要一喝就上头，百般滋味皆入口，烂醉红尘才放休。人生这一杯酒啊，醉在其中怎看透？我且干了你随意，人间已早已足够。